好，接下来在军事上，我们今天要来特别解读是，美军的战力是否螺丝又松动了吗？因为在南海传出2起双坠事件，哪2起？我们先来看看。第一个就是美军的一架它的海鹰号的反潜直升机在南海执行任务时突然间坠毁，没有想到这个不止这件事情30分钟而已，它的超级大黄蜂的战斗机也在执行任务的时候坠入在南海当中。大家要来看说，这个只是最近几天的事情，但是如果回顾今年以来美军的事故是否也太多了呢？我们来回顾一下当时的杜鲁门号，在今年的2月份才遭到这个商船擦撞之后受损，而且重点是因为没有办法做维修这个能力跟不上，只能到明年的10月才能进场做整修。4月份的时候，杜鲁门号上面一架超级大黄蜂的战机也坠海，再来就是在海军的无人舰艇接连出现事故，一艘软体的故障，一艘是失控的撞毁。最后我们来看到的是它的纽奥尔良号登陆舰在冲绳的这个基地停留期间也发生了大火，到底是出现了什么问题呢？美军的战力出现警报了吗？委员怎么解读？在系统管理学上有一个很有名的理论，叫做意外论。这个意外论其实讲的不是意外，它的理由是说，当一个在高度管理的系统中，如果出现意外，就不是意外，前提是因为你是高度管理系统。军队本来就是一个高度管理的系统，何况是海军。海军、空军陆军有时候还可以散散的，海军、空军是科技兵种，它的高度管理的程度远远高于陆军。结果美国海军又是全世界海军中最高度管理的系统，所以它出任何意外都不能当作意外来处理。因为有时候我们当意外就是不当一回事，以后不会再发生，那个叫意外。可是如果有一个意外是以不同形态不断的发生，那个叫破窗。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哪有说一个那个所谓的这什么海鹰这个反潜直升机MH-60R 刚起飞摔下来，你说是意外？隔了30分钟超级大黄蜂也跟着摔下去。你告诉我这个意外？你告诉我说机件不良，你告诉我人员训练不足，你告诉我情绪不好，在系统管理理论上都不是理由，是你系统每一环都出问题了，所以整个系统一起检讨。那如果往前推呢？除了你刚才讲的杜鲁门号航空母舰的问题，你看又摔飞机，然后又跟人家相撞，这个简直是不可思议，还发生过大家不要忘记他起无人机怎么样，就快要把它打挂了。还自己跑，我快要打到自己的飞机所以这个系统显然整个的管理已经过去的 SOP 都有问题了。那不管什么问题，这也表示美军的海军战力是快速下滑。当你在硬碰硬的时候，你的系统崩溃速度会更大，或者没有崩溃，你的裂痕会更多。你的裂痕更多，你的系统的投入跟产出的效率会快速降低。这个叫做系统管理理论。那你想想看，连登陆舰在停泊的时候都会发生大火。如果你在航行的时候，你的马达过热、电力系统故障都有可能。老天爷，你是在假睡觉都能够出现大火。那你要么有人纵火，要么就是你整个在停机状态底下还会出事。那你说这个系统到底是已经腐败到什么程度了？你如果没有整体从头到尾把整个系统掀开来，翻箱倒柜，彻底检查一次，美军的问题还会继续发生下去，而且永无休止的日子。好，这个是有关于美军现在的海上战力出现的一些问题。那另外一方面，我们来看看那大陆呢，现在有什么新的一些进度？首先是004航母最新它被卫星照片拍到，它在大连造船厂这边有一个空拍照，是不是这个就是编号004的航母真的正式的现身了呢？它采用的是核动力系统，排水量现在预估达到11到12万吨，据传是超过美国最先进的福特号的。等一下，请建
舰长来带我们看。另外一方面是大陆的福建舰了，已经正式的成军，现在也完成了各种舰载机上面的电磁弹射的演练，但是也遭到美国海军的批评。他怎么说呢？他说福建舰的飞行甲板设计上面有缺陷，大幅影响了它的空中的战力，而且它只有美军50年前设计的尼米兹舰的60%这个作战的效能。针对这些言论，那舰长又怎么看？首先这个中美的军力啊，到底是谁强谁弱？如果我们要去详细的分析啊，极音速飞弹、超音速飞弹、战机、战舰、神盾系统什么，每一个都慢慢讲，我可以跟你讲2个小时。然后讲完2个小时的结论是，中国已经超越美国了。但是我现在举一个东西，你知道吗？其实美军所有的这些战斗力里面最难超越的，就是航空母舰。它航空母舰发展已经超过了100年了，而且它航空母舰因为太贵了，这么多的技术牵扯在里面，航空母舰就是一个移动的一个村庄，一个陆地，你知道吗？你想要超越它，真的非常困难，除非你国力到达一定的阶段。但是，洞洞4航母这第10艘航母传了很久，最近我大概可以肯定的告诉你，以下这些结论是这个样子：第一，核动力，这个已经不必猜了。所有的东西大概都是核动力的，洞洞4是核动力。第二个，它的吨位比美国最大的大概10万零多少吨，大概10万出头，它最起码11万吨，它也最大。对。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中国大陆的所有的电磁弹射，现在是全世界最先进的。我刚刚说这东西完毕之后我可以告诉你，洞洞4航母是人类所有有史以来建造的个最大的一艘战斗舰。它是战斗舰里面的顶级，所有都是到了顶级了。再进步，我觉得不会再进步到哪里去了。这就是它可能以后量产的一个标准版。所以第5艘还没有造嘛。第5艘据我所知好像已经造了。那第5艘的型号，记住，将来你一定注意看第5艘的型号，因为它第1艘是洞洞1、洞洞2、洞洞3、洞洞4，对不对？第5艘如果也是洞洞4，就是它已经进入量产。这是它最成熟的，那就超越。那剩下的只有2样东西，可能美国目前看起来还领先：第一个核动力的潜舰，第二个战略轰炸机。但是这2样东西，中国大陆的第一个洞沟6的核动力的潜舰的安静的程度，也是各种的没有官宣传言，哇，也是超级的进步，那也是合理的，它应该变成非常安静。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叫做战略轰炸机，战略轰炸机，中国大陆现在的轰20早就在传说了。也可能在试飞，但是也没有官宣。这2个如果再出来，我就可以肯定的告诉你，中国大陆的所有的军事科技全部已经超越美国了。是，只不过这个数量，它可能现在好比说航母可能数量还没有到达这么高，这是一个。第二个，这个可能大家不太知道，这个所有飞机的起降是最危险的，而这个起降在海上是危险中的危险。是，我在乘务舰干副长的时候，有一次我们直升机起来舰载直升机一起来，那天我还在船上看着它起来之后有2个引擎，有一个引擎熄火，那一个熄火，它的正常的程序是重新点火，就跟发动机一样，啪一样的点火就可以了。第二个就是我就算只有一个这个东西故障我拉高它的输出功率，好比说现在是输出80，我拉到120可以拉高它一样可以让直升机起来。可是因为它刚起来，处理的过程它一定会下降，它的下降过来的时候，因为它才起来10几公尺，我飞行员在处理，但它还是下来，只有10几公尺，一贴到海还是晃动的，摇摆，所以那个直升机一捉得到，它是不是就开始摇摆？一摇摆，它上面的旋翼打到水，啪，当场就翻了。所以你就知道。这个如果在陆地，它是很安全的，起来熄了是不是就这样子？对。如果在很高空也很安全，甚至整个熄火，你把直升机都可以安全的降下来。是。这是直升机的特色，但是对不起，偏偏在海面这样一点高度，它非常危险。所以有时候我看到这些东西的确这么多的故障通通在一起，实在是很糟糕。但是有时候你知道，海上的飞行起降是非常危险中的危险。是好，刚刚我们看到是在中美，不管是在海上战力或者是在军事科技上面，舰长帮我们看到的一场比拼不过我们也要来持续看到最近呢，美国在海上
发动了许多的战事，尤其就是针对委内瑞拉。我们今天也一起来关注这个消息哦，因为呢，美国最新的航母哦福特号现在呢准备是已经开进了加勒比海，剑指委内瑞拉。其实，观众朋友，我们从9月份开始报道到现在，其实美军已经对他所谓的疑似伪国的运毒船发动了10次的攻击，并且展示他的海上的战力，不管是他把他的气垫船登陆拿出来，或者是直升机的运车，或者是海上射击哦，等等都非常的多。现在专家也预估了，接下来川普手上会有3个剧本，不管是策动反伪军政变，或者是发动斩首行动，或者是直接要让马杜罗下台。但是为什么川普他想了这么多剧本，到现在还是迟迟没有动手？有一个解读是因为委内瑞拉手上有非常好的一些来自于中俄的武器哦，所以有一个中俄的防御圈非常强大。马杜罗说了，他已经部署了5000枚的遏制飞弹，2万名的持有针式飞弹的民兵，跟加上中国大陆提供的一个反舰导弹，就能够侦测到美军 F-35隐形战机上面的一个雷达。杨老师怎么看？为什么美军迟迟不敢动手？川普曾经说他停止了8场战争，那可能接下来还会有第9场。那大家都在猜，这个第9场在哪里？会不会就在委内瑞拉？没有错，从9月份开始哦，你看他派遣8艘这个军舰，然后呢，甚至还有1艘核子动力潜舰，10架 F-35海军陆战队，到目前为止已经这个打了委内瑞拉大概大大小小不同的船舰10次，然后呢做了好多次的演习。那这2天他又公布在9月份的一个演习，现在连福特号全世界最大的航空母舰都要去了，对，该打了吧？如果照他过去打伊朗的这个准备我觉得大概就是时间点，那就要看这个福特舰上面是不是开始在加菜了。因为我记得他们那时候打伊朗的时候，之前就开始在加菜，就做准备。可是你跟打伊朗的核设施不一样啊，你这个东西是要去攻占吗？是要像是那个时候打巴拿马一样，把诺内加给带走抓到美国去，把马杜诺抓到美国去吗？我觉得现在大概不是如此，他大概是真的是模仿打伊朗的核设施一样，可能做这个反毒设施的打击，或者是斩首攻击。可是呢，委内瑞拉自己有一些就是雷达啊、反舰飞弹啊，还有一些针刺飞弹啊等等之类，那会造成一些损伤，所以他现在有一点犹豫不决。但目前我觉得以这个武器的部署连福特舰都去了，如果福特舰去了都还没打，那接下来怎么办呢？那怎么